章总纲。中华人民共和国的龙泉湖畔，正气大发扬。人民共和国的根本制度，国中华人民共和国。去就是去除，侧起来放的时候，水面是平的还是斜的？他在碰到理亏的人的时候，他就会打他的头上的。我们应当知法、懂法、守法。遵纪守法应该从小做起，从小事做起。我也会把我今天学习到的法律知识告诉给更多的人，让大家一起知法、懂法、守法。在绵阳市北川羌族自治县于里镇，普法人员通过设立咨询台，为群众提供面对面的法律咨询服务。以案释法，对群众关心的民间借贷、电信诈骗、购房合同纠纷等热点问题提供了专业法律解答。普法志愿者还深入乡村，为上万名群众送法律法规和法律援助指南。当地还在全县的公交车、出租车内布置起主题图片，设置宪法日知识二维码，乘客扫码就能观看讲解视频，线上学习宪法知识。还可以与法律工作者进行互动咨询。